家好，欢迎回来我的频道，我是汉文。那我们现在呢是在纽约下城的世贸中心，那我现在呢要带大家去看一下911的遗址。那这个遗址呢，就是世界贸易中心它原本的双子塔的遗址。那双子塔呢，已经在之前的恐怖袭击中已经倒塌了啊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右边啊，右边是一个 mall， 这个 mall 叫 Brookfield Mall。 那这个 mall 其实还是蛮大的，里面是新修的，而且是很豪华的啊，里面今天没有时间，先不带大家去逛了，哪天去带大家逛一下啊。所以这个世贸中心周围的东西也都是蛮繁华蛮高级，高楼大厦的我等一下会给大家拍更多的周围的景色，大家都可以看到啊，这边也都是高楼大厦。好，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右边这个很高的建筑物啊，它是世界贸易中心的一号大楼，它现在呢是纽约市最高的摩天大楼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已经来到了911遗址的部分了啊，我们从远处呢可以看到黑色的这个水池啊，这边一边，然后另一边还有一个黑色的水池啊，这两个就是原本911双子塔的遗址。那因为疫情的关系啊，所以的话呢，我们是不能够随便进入的，一定要提前预约或者是看它的这个纪念馆。那我给大家准备了呢，就是今年2月份我来到这里的时候来拍摄的一些照片，来给大家看一下啊，就是从这个黑色的池子上面看下去的景色是什么样子的，就是这个样子的。池子中呢会连绵不断的一直有水流出来，然后往下面一直流下去，然后呢到了晚上的时候啊，这个池子中间大家看见中间那个大大的口中呢又会有灯照上来，你会注意到天空中有两道紫蓝色的光线，就是从这里照出来的。911国家纪念博物馆呢，是为了纪念在2001年911事件中近2977名被害者和1993年世界贸易中心爆炸案中的6名被害者的纪念馆。大家看这张图片啊，这是一辆因为911事件而被炸毁的救火车。那这个是911事件之前啊，两个双子塔还在那里，很漂亮。傍晚的双子塔在曼哈顿的金融中心，这个是当时被炸的时候啊，大家可以看这个乌云密布，很恐怖。那刚才给大家看的这些照片呢，就是我今年2月的时候在911国家纪念博物馆所拍摄的一些照片，希望能够对大家对于911的了解有更多的帮助。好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哦，拜拜。